五月的行情会好起来吗？放心，五月肯定是上半年最好的一个月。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 Play Go Go Go， 我是空服员 Cindy， 我是机长伟明。你干嘛？心情不好？四月全球的行情都超惨的啊，很多朋友都来跟我抱怨，手上的股票一路跌，害我好担心，怕他们来跟我借钱啦。早就告诉你要谨慎交友，看来他们还是太嫩了。如果有在 follow 我的群组，就不会沦落到这种地步啦。现在想想，我来到这里之后，行情都不是很好哎。你看三四月，没事啦，我告诉你，接下来五月行情就会慢慢好起来啦。真的吗？你怎么那么有把握啊？因为最近下跌的原因就是联准会嘛，可是你看5号联准会开完会以后，美股就大涨，对，台股就大涨，所以我认为接下来的股市就会渐入佳境。所以现在投资人最重要的就是要稳住心态，跟好机长的观点，随时调整操作策略，相信机长一定带我们走花路的，一起加油吧。那你今天打算带我们看什么逆转胜的景点呢？今天我们先飞泰鼎 KY 还有创意。创意在先进制程技术上耕耘多年，已经开始逐渐看到成效咯，而且客户订单稳健成长，目前它的股价是不是有点被低估啦？你讲的都没有错，我有非常强的信心，接下来一定会是电子股回神的甜蜜点。第一个地方我们来看一下4927的泰鼎 KY。 那泰鼎 KY 它今年最主要的成长动能之一就是来自于 mini LED 的背光圆板，这个部分三星是它最大的客户。那三星今年他们的目标电视销售要来到300万台到350万台，泰鼎就有机会可以取得他们 70% 到 80% 的订单。可是Q1 的财报显示他们的营收不如预期，最主要的原因就是因为在去年的第三季，三星担心越南的疫情会影响到他们，所以说就拉高了库存。但其实越南在这个地方没有出现太大的状况，所以在今年的 Q1 就会开始调整库存。这个部分因为三星占了泰鼎营收的 30-40%， 所以也会影响到它的营收表现。那我们也可以从财报上面看得出来，泰鼎的原料库存大约有3个月的储备量，去年的 Q3 跟 Q4 都会用到高价的铜原料，可是今年 Q1 以后，这个原料的成本压力就会下降，但还是稍微拖累了一下今年第一季的获利表现。不过以全年 EPS 今年有望超过12元来看，现在的股价并不贵。再来我们看一下3443的创意。创意啊，在公布今年第一季的财报， EPS 高达 4.07， 优于市场预估的 3.47 元。最主要的原因就在于他们营收掉的幅度比预期还要来得小。那其中 NRE 跟 Turnkey 的营收占比分别占了 28% 跟 69%。那 NRE 的部分啊，受到开案认列的时程影响，导致它的营收贡献啊是低于预期。不过在 Turnkey 的部分，由于客户啊他们在这边追单非常积极，而且晶圆产能满足率的提升，让整个 Turnkey 的表现是优于预期。相关的 NRE 持续往7奈米跟5奈米推进，目前在手上的有至少7个7奈米以及4个5奈米的案子，预期 NRE 转量产的时间会落在这1到3年之内，所以中长期的营运趋势我们其实相当看好。听起来是个潜力股呢，不过你今天讲这么多半导体，是因为电子股跌够了，适合跌升强反弹了吗？其实啊，不是每一档电子股都适合在这边强反弹哦。啊，真的吗？那有什么是我该注意的呢？接下来带你去看一下全新跟稳茂。今年智慧型手机的需求降温，除了苹果，其他厂牌的砍单幅度都大增耶，而且大摩还把全新的股价下修到86块。哎呦，不错，你有 get 到哦。那我今天就是要来讲全新到底哪里要留意它的风险。 I got you。那再来我们看一下2455的全新。全新啊，它在生化加磊晶产品上面主要分为微电子元件磊晶片还有光电子元件磊晶片，前者主要是应用在 PA 就是功率放大器，那后者主要是用在光纤通讯啊还有脸部辨识光达这些的感测元件。那全新啊，在这个光电子的产品占它营收 13% 左右，占比还不大，但是未来会用到的产品会越来越多。那另外电动车也是下一个成长的动能来源，电动车同时会用到微电子的部分还有光电子的部分的磊晶片，所以有机会成为生化加产业下一波的爆发点。那全新在车用领域的布局啊，也已经超过3年，目标是要先把营收拉到占比超过 5% 以上。但是以当下的状况来看，全球手机啊，在2022年上半年它的需求仍然还是相当的疲弱，最主要的拉货会集中在下半年，因此股价在短期上面还是会承受压力。再来我们看一下3105的稳茂。
稳懋是我们刚刚讲的全新的下游。那其实我们看到它第一季的财报营收居然季减 22%， 最主要的原因就是因为中国客户去调整库存。那美国这边的客户啊，也是面临着传统的淡季。实际上面这个产品组合跟去年第四季差异没有很大，但是我们观察今年第一季的产能利用率居然掉到只剩下 70%， 而且毛利率也同步减少 9.9 个百分点，降到只剩下 30.6%， 比市场预估的还要更低，导致整个 Q1 的 EPS 只有 2.08 元，低于市场预期将近两成。那我们再看一下公司给出的财务预测，今年第二季营收还会再季减 7-9%， 那毛利率啊还会落在 27-32%， 代表还有下修的压力。那由于今年稳懋的营运啊仍然是处于一个向下循环，所以从评价面来看的话，它现在的评价并没有偏低。另外公司对于今年第三季的营运仍然是一个保守看待的状况，手机客户的需求他们的恢复时间点目前还不知道什么时候，所以建议投资朋友不要乱抄底。听起来有点危险耶，我要小心好好布局了。不用担心啦，你有在 follow 我们群组带你避开风险。那我们赶快搭火箭去探索秘密星球吧。那我们今天的这个秘密星球是一间跟电动车产业链有关的公司，除了原本它就在供应 Tesla 的产品已经在放量以外，今年又拿下另一间国际车厂的大单，订单已经排到明年的第一季。那二月的营收年增率超过 50%， 三月营收的年增率更超过 60%， 代表这间公司还在成长当中，股价目前力守在长期均线之上，非常有机会在近期表态，大家可以趁着行情开始升温的时候好好的留意上车点。想要知道秘密星球是什么吗？赶快加入机长的 LINE 跟 Telegram， 想要问股票相关问题也可以在群组里面提问，机长都会马上回复你哦。那 Play Go Go， 我们下次见，拜拜。